说地话投资，基金保险论理财。朋友们好，这里是温哥华经济频道姚俊白。今天一上来，先给朋友们讲个小故事。在故事开讲之前，先请朋友们订阅我的频道，并点开旁边的小铃铛，以便随时可以接受这个频道的更新。很多年以前，我有一个租客，是一个30来岁的西人，平时工作很努力，也很勤奋。但是有一天，他在拖欠了我2个月的房租之后，悄无声息的就离开了。若干年之后，我无意中在一个社交平台看到了他的一个帖子，帖子里依然显示出他过着非常拮据的生活。他的文字是这么写的 ：I don't know where I'm going, but at least I still keep running。中文意思是说，我不知道我要去哪里，但我依然在坚持走下去。短短的2行字，把他的贫困潦倒、迷茫和努力全部展露无遗。我没有和他讨论欠租的事，我在他的帖子底下回复了4个字 ：Find your goal first。中文意思是说，先找到你的方向。其实我在很委婉地暗示他，此时你需要的不是奔跑，而是停下来思考，问自己要什么，想去哪里，找到方向之后再去 run， 再去奔跑。他有没有明白我的意思我不知道，后来我们就再也没有联系过。我真心祝福他现在过得安好。在我们的人生旅途中，我们会面临很多岔路，我们会有很多选择。这时候我们最需要的绝对不是慌不择路，而是要明确自己的方向。在没有方向之前，一切行走，一切奔跑，只会是徒劳，甚至是浪费生命。一旦我们知道要去哪里，哪怕是闲庭散步，哪怕是疾步狂奔，是骑一匹马还是开一辆车，抵达你的目的地，向你的目的地进发，那已经是第2重要的技术问题了。在我们投资理财的领域里，确立一个理财目标和明确一个投资方向是至关重要的。我们一定要明明白白地理解理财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很多朋友会说，我做投资也罢，我做理财也罢，我的目标很明确啊，就2字：挣钱。也有朋友会回答我，我的理财目标也很明确啊，4个字：财务自由。其实无论说是挣钱也罢，财务自由也罢，那都是非常笼统和抽象的美好愿望。一个明确的理财目标应该是可以预见的，可以量化的，可把控的，也是可以实现的，甚至它应该可以是 visualized。也就是说，你对你的理财目标应该是有一种画面感。15年前，我在加拿大服务的第1家金融机构叫做伦敦理财，英文名字叫 Freedom 55。当时我刚刚进入加拿大的私人理财行业，还是有点懵懂，并不太明白为啥叫 Freedom 55。后来我问经理，经理告诉我说，这个理财机构的目标就是能够帮助客户在55岁的时候实现财务自由。可见一个明确的理财目标，起码应该包括到什么样的人生阶段，应该达到什么样的财富程度，满足一种什么样的生活状况。说的直白一点，就是你一定要给自己一个目标，到什么岁数你应该有多少钱。就像曾经的王健林所说的，他的小目标是1个亿。当我们有了理财目标，我们自然就会有了努力的方向。所有的目标和我们现实之间一定是有距离的，有障碍的，有陆地的层林叠嶂，有江海的波涛汹涌。从我们今天的财务现状出发，要达到我们设定的理财目标，我们需要跋山涉水，翻山越岭，漂洋过海。我们需要在不同的人生阶段，在不同的市场和经济状况下使用不同的理财工具。这些理财工具就包括我们前面一直讨论的
储蓄啊、基金啊、保险啊、房产啊、股票、黄金等等等等。一位有经验的理财顾问呢，就像是我们在理财道路上的一位向导，他会告诉我们什么地方是坦途，无需担心；什么地方有坑，多加小心；什么地方有障碍，我们应该如何避免，如何跨越。理财是有路径的，今天我们就来讲一讲一个正确的理财之道。理财不是乱来的，不是随心所欲的，绝对不是一时兴起。一个个人或者家庭的正确理财有先后的次第。今天我给朋友们来讲讲2021年咱们应该如何来理财，理财的7个步骤。理财第一步，债务控制。江南地区有一句俗语，冷在风里，穷在债务。所以摆脱经济困境的第一步是债务控制。凡是看过《穷爸爸富爸爸》的人都知道，举债不可怕。债务分2种，优质债务和劣质债务。可以为你创造财富的债务，我们应该接受它，因为这是一种优质债务。这种债务也属于资产型债务。劣质债务会消耗你的财富，它们属于消费型债务，例如像车贷、信用卡贷款、花呗、借呗这类的消费贷。所以理财第一步，严控甚至拒绝消费举债。理财第二步，制定遗嘱和授权委托书。在这方面，现在已经有越来越多的华人朋友开始意识到设立一份遗嘱和授权委托书的一个迫切性和重要性。画家李可染、作家冰心、演艺圈的梅艳芳、张国荣、赌王何鸿燊，他们的遗产之争屡被媒体报道。因为忽略了遗嘱这个环节，却给后人留下了无尽的纠纷，甚至是亲情的撕裂，白白给吃瓜群众们增添了无数的茶余饭后的谈资。如果说遗嘱是针对人过世而做的财富和传承安排，那么授权委托书 Power of Attorney 简称 POA 则适用于人存活期间对于财富的安排和管理的权限。很多在加拿大的华人夫妻特别喜欢夫妻共同持有房产，但是偏偏其中一方先生大部分时间却在中国。那么这个时候太太如果想要卖房的话呢，因为产权证上的名字是夫妻联名共有，所以整个销售呢就多出来一个环节，那就是先生需要到在中国境内到某个城市去约见一个加拿大的持牌律师去进行一个见证的签字。这笔费用基本上就要600到1000加币左右，仅仅是去让律师看着你签字而已，非常简单啊。如果先生常年生活在中国的某些内陆省份，譬如河南啊、山西啊、贵州啊、新疆等地，那么他们还要专程的赶到上海或者北京去签署这样的售房文件，不仅额外的增加了很多费用，同时也增加了很多的波折。为什么不在加拿大境内事先做好夫妻2人之间彼此的授权委托呢？做一份 POA 要比在中国境内找一位加拿大的律师来做一个见证签字便宜许多，而且一份 POA 可以是一个全授权委托，解决的还不仅仅是一个房产的销售问题，它甚至还可以由委托人来处理房产的租赁啊、银行账户的资金转移啊、委托这个股票的买卖呀。授权委托有全权委托和特定委托，也有长期委托，也就是永久委托和有期限的委托这些区别。建议朋友们呢联系律师或者公证人进行详细的了解。理财第3步，储蓄。控制好债务，设立好遗嘱，制定好授权委托书之后，储蓄是必不可少的。虽然它不能跑赢通胀，但是它依然是一个必须的一个环节。在西方社会的这些理财理论和实践中呢，通常认为把家庭所必须的3个月的生活费用放在银行的储蓄账户里，作为一个应急储备金。那么针对华人家庭的一些特定的状况，
很多人认为把半年到1年的生活费用放在银行的储蓄里面作为一个备用金，会让人感到更加踏实一些。所以储蓄是一个非常必备的。理财第4步，购买自住房。在中国人的基因里，对于房产、田地具有与生俱来的财富依赖和归属感。数据显示，华人拥有这个房产的比例要远远高于加拿大整体国家的这个 home ownership 这个比例平均水平。华人的这个房东朋友可能深有体会，也就是说，他们的出租房里基本上是留不住优质的华人租客的，因为华人租客只要手头有点余钱，他们第一件事情就是买房子搬出去了。如果租给西人呢，那么这些租客可能会在你的这个出租房里待上个5年、10年，非常常见。我曾经在 Prince George 的一套出租房里面的一个租客，一个洋人租客，在里面已经生活了20年。所以不同的这个族群对于这个房产的依附程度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给我华人朋友的建议就是，请跟着你的心走，跟着你的感觉走。如果你觉得有了属于自己的房子才有一种安全感，才觉得踏实，那请你毫不犹豫的为自己买一套房子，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内给家人买一套房子，安安心心的住下来。不安居咋乐业呢？对吧？如何买到称心如意的自住房？那么请朋友们回看温哥华经地频道的第3期和第4期，这2期视频节目，我着重讨论了如何购买自住房和投资房。理财第5步，做好全面的保险规划。如果自住房给你家庭一个实体的物理形态上的保障，用来遮风雨，那么人寿保险它给你的是金融和资产形态上的保障，它用来避风险。多数拥有房产的人大都背着房贷，所以如果你想给最爱的人一个家，你想为他们遮风避雨，那么一定给他们一个完整的家，一个安全的家，一个稳定的家。当一个家庭成员发生了变故，房贷可能会断供，房产可能会被银行罚没，你最爱的人可能会因此而再度回归到动荡的生活状态。而人寿保险可以非常高效地解决这样的问题。在加拿大，人寿保险的品种繁多，功能强大，可以照顾到方方面面的理财需求。如果我们把加拿大各类人寿保险品种比喻成餐馆的一份菜单，那么人寿保险里面既有基础套餐，也有豪华套餐，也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自由搭配和组合。作为一个有家庭、有资产、有债务、有责任的人来说，你可以不点豪华套餐，但一份基础套餐你是必须要有的。你可能每天只需要2块钱就能获得100万加币的家庭保障，如此低廉、如此高效的财务保障，你为什么不去做一份呢？想想现在2块钱你还能干啥？半杯星巴克的咖啡你都买不到。如果今后生活条件改善了，手头的钱宽裕了，我会建议朋友们把保险的基础套餐升级到一个豪华套餐。在我上一期的视频节目里，我介绍过，分红保险它不仅具备保障功能，它还为保单持有人提供了稳健的投资收益、免税的投资回报、灵活的现金提取，甚至还照顾到了未来的退休和养老。这绝对是一个一举多得的好东西。理财第6步，储蓄有了，自住房有了，分红保单有了，如果还有多余的钱，那么投资基金一定优先于投资股票。稳健的理财之道一定是从低风险的理财工具开始的，只有把理财底部的基石夯实了，你才有胆气去挑战一个更高风险的投资领域。否则，任何一个草率的投资行为都可能导致你财富受到重创。所以，投资的风险层面而言，投资基金一定
优先于投资股票。理财第7步，如果你前面6步都做到，那么你个人和家庭的财富构架基本上也就搭建妥当了。此时你可以根据自己的想法、偏好，对于风险程度更高的期货呀、外汇呀、贵重金属啊、古董收藏啊有所涉猎，甚至可以发展到某一个方向的一种专业程度。因为此时无论你经历多大的风浪，你的基础已经夯实，你已经有了最基础的保障，你不会再担心你的屋会不会遭遇连夜雨，你的船会不会碰到打头风。你可以毫无顾忌地放下所有的顾虑，去闯一番你想闯荡的天地。我曾经问过我的理财客户，你们知道投资工具的英文单词叫什么吗？有客户回答说 investment tools， 也有回答说 investment instruments。 我告诉他们，在英文里面我们可能更多的会说 investment vehicles， 他们都不太了解vehicles 这不是一个舟船、汽车、交通工具的意思吗？和投资有啥关系啊？这个 Webster 英文大词典是这么解释 vehicle 的。Vehicle, a means of carrying and transporting， 意思就是一种承载和运输的工具。Vehicle 的用途就只有一个字，度。如果今天的我们就像我曾经的那位租客一样，此时还处在财务困顿的此岸，那么我们今天这期节目里所讨论的所有的遗嘱、授权书、储蓄、房产、保险、基金、股票、黄金、期货、贵重金属等等，都是可以载渡我们抵达财务自由彼岸的小船、冲锋艇、航母、马车、汽车、火车、火箭、飞机等等交通工具。所以英语里把投资工具称作 investment vehicles， 因为每一个理财工具都能渡我们，而每一个理财工具又有完全不同的载人性能和舒适体验度。在佛学世界里，有一部对世人影响非常深远的经书叫《心经》，其实它的全名叫做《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般若，智慧的意思；波罗蜜多是梵文 Pramita， 意思是从此岸到彼岸。如果说般若波罗蜜多心经教我们如何通过修心来摆脱烦恼，离此岸苦，得彼岸乐，那么理财其实就是让我们在最深的滚滚红尘里来修行，教我们如何有智慧地看待金钱，帮助我们脱离贫困的此岸，抵达富足的彼岸。如果朋友们觉得我这期节目对你们未来的理财有帮助，别忘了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希望你们能够跟更多的朋友分享我的频道，让我们一起走上财务自由的大道。好，今天我跟朋友们讨论了2021年理财的7个步骤。如果朋友们能够认同并接受，那么请你们行动起来。我的租客没有目标，但一直有行动，那是徒劳。如果你们有了目标却没有行动，那么这个目标将永远遥不可及。如果朋友们在行动之前对于温哥华的房产、地产、基金、保险、财税还有任何问题需要进一步了解，欢迎在视频下面给我留言，或者直接联系我。以上这些都是我的专长和服务范围，请相信我一定可以帮到你们。朋友们，咱们下期